迎收看今天的《狼谷今日报》，我是小彩。嗨，我是雅雅。你爸妈爱你吗？突然问这个，当然爱呀！我是幸福快乐的孩子。怎么样？你怎么了吗？没有，不是我怎么了，是今天有一个骇人听闻的消息，我们赶紧来看看吧。近日，中国一名3岁小网红引起网友们的注意，因为担任吃播主的他，体重已经高达了35公斤，远超出正常3岁孩童的标准。许多网友因此提醒父母务必要注意孩子的饮食健康。然而父母不予理会，仍不断的喂食他，将自家女儿当成摇钱树，拍摄影片来赚钱。该做法让不少网友都无法认同。3岁35公斤什么意思啊？3岁应该还是个 baby 吧，就是会讲话了吧？对，会讲话了，然后会走路了。哦，会讲话会走路，但是那个时候应该很小吧？因为我记得我幼稚园毕业也才10几公斤啊。对，幼稚园毕业已经是7岁了，7岁也才10几公斤。我是到小学6年级毕业才36公斤而已，所以他已经跟我小学毕业的时候差不多重。但他才3岁，这好可怕。但是那个小孩子有抗拒说不要吃吗？有，他曾经在一个直播影片当中，他就是一直说不要弄了，不要弄了，别弄了好不好？然后爸妈说好，然后再端上一个满满食物要他吃完的。但我记得我小时候不吃饭的时候，因为我本来就是个挑食的小朋友，然后所以我阿嬷跟我妈妈要那个再就是拜托再吃2口，再吃2口，可吃了1口就到处乱跑。那他不会抗拒吗？应该是，我觉得他像在那个直播节目里面都会讲说不要弄了或不要吃了之类，然后还是一样那些影片不会放出来，就表示我其实觉得那个父母可能就是有恶意喂食的状况，强制要赶快吃饭，太可怕了。我觉得这样子才3岁35公斤，对身体会造成很大的伤害。对，其实他其实有上传其他的生活影片或者是一些 GIF 档，因为那个父母好像觉得这样很有趣，因为那个小朋友走路会很不稳，他很胖，所以他走路不稳，然后脚也有点变形了，甚至就常常走一走就跌倒，因为他实在太胖了。因为你知道他很矮。好，对啊，他3岁一定超小只的，对，然后好可怕，走个鸡皮疙瘩哎，而且就是那个体重。他如果再这样吃下去，他这样以后怎么办？他整个在伤害身体。对，而且就是最重要的就是，他虽然说他的那个粉丝数很低，就是他的那个订阅数很低，大概5000多而已，但是他每一支影片观看人数都大概是50万以上，所以就是很多人看，所以带来了很多，应该是一些流量吧。然后就妈妈也就是一直被指责嘛，就妈妈就有说其实就赚几百块而已啊，没办法嘛，他爸爸不出去赚钱嘛，所以就只能这样赚钱啊什么之类的。所以他爸妈是承认他们正在靠这个东西赚钱啊，很过分的，我不能相信因为。怎么生来才几岁那边赚钱？我觉得太坏了，好可怕，我有点鸡皮疙瘩。对啊，3岁耶，鬼父鬼母，好险我爸妈是在后面拜托我吃饭，对，他是拜托你吃饭，再吃一口。我阿妈还会说，因为我以前很讨厌吃青菜，然后他们就会跟我说，你要多吃青菜，才可以像大力水手普派一样优秀，就是用各种套路，要吃香菇才会变马里奥兄弟，用各种套路逼迫我吃饭，你知道吗？我是很讨厌吃白饭或者是馒头类那种没有味道的东西，然后我妈就会叫逼我吃，然后就有一次就很生气就吃，然后我们家要去拜拜，就一直到目的地，我嘴巴张开，她发现我那个馒头还含在嘴巴里面，我妈超生气，就说你为什么不吃进去？以前小朋友会这样，就是那一口吃，然后就塞在这边很大口，就是含着这样，然后这边就满满的，叫小仓鼠，然后不吞进去就是不吞进去。不喜欢为什么要逼别人吃？不过这也是表示什么呢？爸妈爱我们，就是他们不会因为这种事情而对我们怎么样。对，但就是一样是逼迫我们吃饭，但我们还是有点任性，但真的太可怜，那已经吃不下，再硬撑下去，真的很痛苦哎。其实我真的觉得这是一个非常非常不良的示范，当然是真的是希望赶快有关单位或什么可以来赶快救一下这个小朋友，因为真的好危险哦。目前那个影音平台就是西瓜视频，已经将他的影片全部下架，而且将他的账号进行停权的动作，也希望说他就是也是只能呼吁啊，希望就是有附近如果知道说有这一个家族，就一个家族的话，就希望可以赶快去通报，然后让有那个执法机关来帮忙。我刚刚还想说结束，等下把它播完，我想去看一下影片，真的很恐怖，真的想看一下，但好像被下架了，好吧，算了，那大家也不要去搜寻了啦。对，然后下一个也是跟影片有关系，我们赶紧来看看吧。位于大陆贵州的滴水滩瀑布高达410公尺，气势宏伟，庞博士当名的著名地点。日前有来自重庆的2位旅客在此挑战瀑降的冒险，从高空垂降到瀑布，结果不幸发生意外，2人被悬挂在瀑布一半的高度，动弹不得。2人任由瀑布强力水柱冲击，持续将近20个小时，获救时已经是僵硬的遗体。然后我刚刚看前面那一段在报的时候，我原本想说我们是什么 Discovery， 很认真的在介绍这个瀑布了，好可怕哦！这个真的是，我觉得每个现在就是大家都还是很喜欢出去玩，然后挑战一些
就是我觉得极限运动吧对，因为我们以前可能真的没有那个管道可以去玩这些比较特殊的体验或什么。当然就是比如说有什么高空弹跳或什么，但其实每一个活动都是还是有危险性的。对啊，因为上去其实都要签那个生死状之类，就是说你现在如果发生任何意外，我们是有投保，可能会给你一点钱，但是就是你发生任何事情，我们并不负责什么之类的。对对，所以说我觉得大家在参加这种极限挑战的时候，真的还是要注意一下自己的安全。我想就是那些绳索安全选手绳索都要弄好。你知道我最近一次我好像在去年我也签了一个生死状，就是我签了大王麻辣干面的生死状。我会那个还好吧？没有。好可怕哦！你知道那天怎么样吗？我是吃一条而已，我就在旁边一直吐了哦。一条它是一碗哦，我只吃一条，在旁边说，你知道旁边的人为了在时间内吃完，然后之后就在旁边，你知道就是后来对，就每个在地上，而且我们那时候刚好跟一个马来西亚的网红，对他们一起去拍这个大王麻辣干面。那个女生啊，已经在下面就是昏厥了，你知道吗？然后你知道那时候就是大家真的，其实有时候有签生死状这东西，大家真的要小心一点，不要觉得在开玩笑。但是我还好，我们是可以停留，吃了一条之后，我就觉得不对劲，我就不再继续吃下去。但后来有看到其他人在地上滚，然后再一直吐，哎，那个真的好可怕哦。所以不论是什么样的极限运动都是要小心。不过下一则新闻就和平很多了，我们赶紧来看看吧。出演《超能计划》的男星乔瑟夫·高登·李维先前接受台湾连线采访时，就不断大赞台湾防疫做得超棒。近日，他在个人的 FB 上面公开征求，希望当地人可以提供他台湾美照。许多网友纷纷出现留言，就连台湾在地的市长以及立委们都不遑多让，一个个贴出自家的风景跟美食供他参考，希望有朝一日他可以亲临台湾来观光。真的不得不说，我们台湾真的很漂亮，因为我最近真的很喜欢在台湾旅游，然后而且我都会去金瓜石那边浮潜，然后呢，所以说金瓜石旁边就是什么13层遗址啊，还有九份啊，然后九份真的是白天跟晚上看起来都不一样。你跟乔瑟夫的美感完全一致，他贴出来的照片就是九份的夜景，你看吧，超级漂亮。这个就是我们心有灵犀的部分，一样，人家很帅嘛，对，加个光山的光，男神这样。对，而且他这次好像还讲了一句话，就深得我们的心。对，因为他说就是希望大家可以去找全国的最美的照片，他用了 country 这个字，意思就是台湾是个 country 国家。不过真的不得不说，台湾虽然小一个，但每个县市都有他们的特色。可能是因为我们跨了很多纬度，然后山又特别高，然后又加上我们就是各地美食都非常的出名吧。对，台湾就是一个宝岛。我们不要看像什么宜兰花莲，那现在大家都很流行。其实东部，比如说像我知道彰化，就是比如说王宫啊，或者是鹿港可以拜拜啊什么的，就是其实北中南都有很多很特色的地方可以去玩。对，所以也希望乔瑟夫高登李维就是之后拍完片，然后有空的话来台湾看看啦，就是觉得很不错，有吃的又有的玩的哦。现在社会你不觉得发言真的要非常非常小心了吗？对啊，我就是一个要讲话非常小心，我每次一个不小心就讲出来之后，我都捏一下自己的皮肤，等等，你给我冷静一下。毕竟就是不能在发表自己的感想，或者是你知道吗？有时候就是一些意见，就是有一点点不对劲，就会被大家挑出来讲的。对，而且现在大家都抓得很紧，不管在什么大小的事情，可能有时候我是那种讲话跟头脑会不同步的人呢。比如说我其实想这个，但我嘴巴讲另外一个东西。你会吗？有时候会这个样子。不过其实我觉得这种就算小事情，大家如果知道你没有恶意也就算了。不过最近发生的这件事情，我就觉得非常的补汤啦。怎么了啦？就是你知道吗？在这个广播金钟奖上面的一个主任委员呐。主任委员就是这一位呢。这位呢，他在颁布有关于原住民音乐的奖项的时候呢，他就是报出了有哪些名字这样子。他报出来之后，就是底下就有那个得奖人就在欢呼嘛，就提名这样子什么之类的。然后结果他居然说了一句：“你们应该不是应该这样，你们是应该这样不是吗？”什么意思？这样什么意思？我很难，他是什么？他就是有点像是就是说，你们不是土著，你们是原住民这样子。所以我刚刚觉得你刚刚这样讲有过分呢，超级过分！你看我们身为平地人，完全不是因为我跟你讲，这个原住民这议题，我们之前因为我们不疯狂关系，就是我们里面也有原住民，对，然后所以说之前那个古拉跟贝克他们就说什么我们团长是不是就是拿原住民歧视开玩笑这样子？对，所以我们那时候就有讲说，其实有时候玩笑的话不好笑就会让人家觉得是白目。对，然后这个我真的不好笑，真的不好笑，而且你知道他还说什么啊？你们应该要这样叫对吧？就觉得超级他是谁啊？等一下他叫什么？我们看一下。罗小云先生，乔姐。抱歉，对啊，这毕竟是这一次的评审委员这样子，然后就他在我刚刚会不会被骂？不会啦，应该是还好。抱歉，因为我没有看到你的照片，看清楚啊，看清楚看一下这样。评审委员真的是很
夸张。对，我觉得这种说法不 OK 啦，难怪下面的我是什么意思啊？而且就是他还故意我就觉得。真的是有够不 OK！ 我那时候想说影片是怎么样子，然后点开来看那影片，真的10秒钟就让我坐立不安，就觉得说怎么会有这么严重的歧视啊？对啊，这样子就是虽然我也是白目，但是这个太白目，这太夸张，因为很明显就是有一种就是你把你个人的歧视赤裸裸展现出来的感觉。对啊，而且我觉得这个马上，你刚刚其实做这个动作的时候，我就已经觉得你怎么可以这样？对啊，你这样你在我面前这样子做，我刚才说。他这么的，我觉得是有点夸张了。对，真的太过分了，没办法帮你说话了，真的是完全没有办法。你要出来道歉。对，就是一刚开始他这件事情发生之后，他个人没有出来道歉，然后就是刚开始是文化部出来说，哦，不好意思，就是我们有转知这件事情了，然后也怎样，然后大家又更生气，就是为什么叫他一个人出来道歉有这么难吗？他不出来道歉吗？对，然后他到刚刚才出来道歉，就说哦不好意思，我做错了，就是也没有什么很严重的声明，这样就说不好意思，反正我就做错了这样子。但是我觉得这已经比做错要更严重，因为这等于是很受伤而且你等于侮辱了就是入围的那些原住民的。对啊，就是他们就是入围，本来是很开心，哎。没办法帮你说话，我真的不知道讲什么，抱歉哦。所以我真的觉得在发表这种个人的感想或者任何东西，真的是要小心为上啦。然后下一则也跟说错话有关系，我们赶紧来看看吧。最近在韩国人气综艺节目中，李孝利和其他3位女歌手组成了限定团体退货者远征队。日前播出的节目的内容里面，李孝利被问到说艺名该取什么比较好，李孝利随口回答说毛，因为可能会进军中国。而就是因为这个发音，让他在节目播出之后，立刻被中国网友灌爆 IG， 认为他入华不尊重中国文化，还真是一如既往的敏感啊。毛是毛，我们的毛先生嘛。可是其实老实说，现在想毛的话，应该年轻人会想到是毛不易啊，或者是说其他的歌手吧。就是毛不易是谁？中国的嘻哈歌手之类的。对，然后我觉得可能。就是毛可能在想毛泽东吧，对，我刚刚才想说他们在讲说毛是不是毛泽东这样，跟姓毛的人实在太多了吧？对啊，所以说也不要那么敏感，但他们真的本来也就很敏感。对，然后因为这件事情爆发之后，因为里面有太多中国网友冲到 IG， 因为中国网友非常的好认嘛，他们就一定会打简体字，对，还有就是用很奇怪的韩文跟很奇怪的英文，就是他们为了要骂人，可能无所不用其极，然后就是翻译的很奇怪，但是就是要打出来，就是要骂他，就是要骂李孝利，然后李孝利 IG 底下真的超精彩，就是一大堆五毛，一大堆小粉红这样子啊。然后粉呢，超级。虽然说他们后来经纪公司有道歉，或者是说节目也有说，就不好意思，我们不好意思，就触怒了各大神经。不过其实韩国网友都觉得说，这真的是有没有严？对啊，有够，就是还好吧，而且就是没有到那么严重，只有你硬要出征到那么的严重。对，然后那他们还要进军中国？没有，应该好像只是随口说，因为那是综艺节目嘛，因为综艺节目本来就譬如说想国际化，我们想要取个国际化一点的名字之类，然后我可能讲了一个英文名字，然后就应该不会被美国人出征嘛，他就觉得说你们取什么外国名字应该都还好。但现在就是觉得有点困难的是，你看你有的玩笑话，人家就不把你当玩笑话；有的是玩笑话，然后人家就把它当成对，就是好像分不太清楚什么是玩笑话，什么是不是玩笑话的感觉。至少不是之前的刚才那个罗小鱼那个那个真的很不行，那个真的很抱歉嘞。但这个我们就是有点希望，就是大家也不要这么敏感啊，不然像孝利他们可能吓到，也说不定他们也有他们自己的粉丝，然后就不去中国那怎么办？对，你们也是造成一个损失啊。所以说，我觉得大家先不要那么的激动啦，毛真的还好啦。所以你们是怎样姓毛的人都不行吗？这样的话，中国是不是一个姓毛的都没有啊？是不知道啦，也不至于吧？而且最恐怖的就是就其实应该不是恐怖，因为韩国网友都觉得很好笑，就是因为他们就觉得说，你现在在侮辱我们的领袖，然后他们就说，那我们也要侮辱你们领袖，我们要侮辱你们世宗大王，难道你现在叫李世宗大王之类的吗？然后大家觉得好好笑，这什么在骂什么，很怪，就是好啦，感觉硬要吵啦。但是我觉得很久没有他们的消息，看一下也好。昨天不是就有了吗？今天还有，就可能我开始酷小粉红之后，他们就上班了。对，很久不见了，嗨，是也不想再看到他们啦。资深艺人孙鹏迪的独子孙安卓前年在美国宾州因持枪械以及大量子弹遭控恐怖威胁等罪行，并在美国关押了8个多月，同年年底才强制返台。访台后遭刑事局干员依违反枪炮弹药刀械管制条例带往士林地检署调查。如今经过2年的侦查，判决结果已经出，孙安卓恐将面临7年的有期徒刑。喜闻乐见。你对他很有那个没有？你不觉得他真的是一个该怎么讲社会隐患的感觉吗？但是其实我后来认识他本人之后，我觉得他也没那么坏耶。可是因为但是我觉得他那时候是年纪太小，所以用词不当，就是有点小屁孩，你知道，人轻狂，人不轻狂枉人不轻狂枉少年，然后少年
少年什么的什么？没有，这句话就只有这个而已，就只有这句话。少年，你刚才不是才说的？我的那个成语词汇真的是非常的烂。你刚才不是才说你高中的时候很会读书吗？但现在我已经离高中很久了，你知道吗？所以就已经就是忘得差不多了。高中真是全盛时期，又会读书又会。我们刚才在聊我高中，我觉得高中很吃又吃不胖又睡得好，然后又会读书，然后那个时候什么微积分、化学什么学术包全部都会，又会算物理什么的。到底现在到底干嘛？没有，可是你知道吗？虽然走在这段时间，他就短短时间内他就惹出了一大堆风波，譬如说就是想说什么要到学校去做枪击案啊，或者是现在又是持有大量枪械啊，或者是试图进口走私之类这种很多的小问题，就是他可能真的是年少轻狂吧。对啦，年少轻狂啦，对，我要用这个词啊。OK， 他不知道啦，但我是觉得说。这个有期徒刑7年真的判得蛮重，因为我觉得他现在还很年轻，然后就基本上他的人生大半就是我觉得最精华的时刻都要被关进去。还好吧，他就18岁嘛，现在18岁关进去。他不止18岁了吧？他现在刚好18岁而已。他这么小哦。对，所以他现在关进去出来，大概就大学毕业而已啊。希望他可以好好做人，好好反省啊，是真的。大学毕业啊，好啦。对，因为这段时间他其实也惹出不少风波嘛，比如说像是跟之前网红米莎交往啊，然后就是各种神秘的。我坦白说啦，我觉得他们都蛮神奇的。对啦，我要讲话小心，我觉得他们都蛮神奇的，但是。对于孙安佐这个，我觉得他也不坏，他可能真的是做错，但他可能，我觉得人在成长过程中有一些是非或什么的，真的是，因为我有些朋友，我也觉得很生气，就明明这件事情是不对，但他没有觉得是错的。所以这种事后就是应该要就是关他几个月这样子，对，就是还是要受点教训。那可能父母就是要教导他，然后让他赶快明白，就这个社会应该要怎么。而且他其实还蛮严重，就是我去看了他之前判例，发现他是被美国判就是永远终身不得再进入美国。对啊，就是被判的严重，所以那个时候才新闻闹超大的。而且真的很夸张，就是你爸妈好不容易赚钱把你送去美国念书，然后你搞这一出回来，真的是我回来干脆打断他的腿算了。所以我就觉得说，是不是就年纪太小，然后又年纪轻轻离开父母，所以因为像我们从小可能爸妈在旁边这边讲一大堆有的没有的，所以我们会知道。是非观念对或错，不能做这件事情，那他可能就是有一点疏忽了这个样子。对啊，但没关系啊，反正他现在就是可能就是要受到处罚。那我们也希望他之后出来呢，可以好好做事，因为像他的奶茶店也是做的不错。我觉得像他这个年纪才18岁，他就想开，你知道他有开自己一间奶茶店吗？I don't care。对，有道理。反正总而言之，我觉得他也算是有想要做一些什么事情赚钱或什么的啦。对啊，那我们就是祝福他。对，爱可以战胜一切，然后希望他爸妈也继续爱他。我们赶紧来看下一则新闻吧。知名 YouTuber 浩浩拥有100万订阅的超高人气，影片风格既搞笑又无厘头，以一人分饰多角的业配影片吸引大批粉丝。日前浩浩突然晒出与父亲的聊天记录，表示价值高达18亿的信义区超级豪宅是他家，惊人家世疑似曝光，消息一出立刻引发网友的热议。没有，我后来就是仔细查之后，我特别去查了，就是你知道陶朱隐约现在只是预售屋而已啦。但是我记得那个是16亿耶。不过应该是加上，譬如说什么管理费啊，或者是说什么位置什么之类的。贵了吧？但是那个不是已经卖出去了吗？没有，现在陶朱隐约都还是，就是我觉得陶朱隐约应该是大家都知道，如果浩浩粉丝都会知道，那只是一个梗，因为他每次就说什么好希望干爹可以买陶朱隐约给我，然后好希望说我可以做陶朱隐约哦，或者是说我继承了陶朱隐约，我觉得他已经把它当成一个梗在用。对，然后之后再跟他爸屁话一下。对，所以大家说，到底真的还是假的？真真假假？但我觉得大家都对 YouTube 的家世背景都感到很有兴趣。应该说这等于就是大家的好奇吧，就你很好奇你的朋友家世背景是怎么样的人，就譬如说你哪一天看到他戴了一个劳力士手表，就想说他家是不是很有钱，还是他中了还是他赚很多嘛？你怎么赚的？就像小彩最近就很会买股票这样，没有不要这样讲话，先不要。然后重点就是该怎么讲？因为浩浩实在是把这个当成梗太久，然后我觉得他已经非常乐在其中，所以他也乐于玩这个梗。对，那也还好，就反正这个就是一件好笑的事情，大家开心聊聊天，然后也没有造成这个社会太多的问题，我就觉得很优秀。我也觉得这个梗就是完全没有造成社会问题，而且他让就是该怎么讲？因为我真的实在太喜欢陶朱隐约这个梗，所以我就超常就是你知道吗？就是有人不是会问说，你尾牙想抽什么，然后就会写陶朱隐约。你最想要拿到什么陶朱隐约？你有在看呢？就像之前卑鄙原之助什么的，你其实真的还蛮爱看，真的很奇怪的东西，对不对？你更放尊重一点，真的超好看的。但是我真的本人超喜欢浩浩，而且我真的觉得他人生胜利组，而且他实在背叛大家去跟那个政府结婚。我真的是背叛大家，叛徒，真的是一个叛徒，但就是真的很让人家讨喜欢。浩浩这人本身就是一个非常的真实、一个 real 的，然后跟大家开玩笑，而且算是亲民。
对对，就是跟网友之间大家互动，而且他本人讲话真的不是他本人讲话非常的正常，这样子。大家其实都是正常的。我很常讲的影片上一个样子，私底下真的是另外一个样子。你说像孙安佐一样吗？孙安佐我真的是，他会跟你讲一讲话之后拿步枪开始出来组吗？他是不会啦，但是因为我对这人我也看不出，像你刚刚讲的米莎事件，我觉得还蛮 OK， 但为什么又会出现这些事情？我真的觉得。知人知面真的是不知心啊，在这个世界里面很多事情我真的是也看不太清楚啦。我是真的觉得这种无伤大雅的玩笑是真的还好的啦。也这个我真的很跟刚刚那一个玩笑就是真的两截的，一样都是玩笑话，都是玩笑话。各种我们今天讲各种玩笑话，真的是好笑就还是真的好笑，不好笑就真的是白目或真的会出事。对，像这个投诉影就完全不会出事。他还说什么他下楼梯要旋转然后很久什么之类的，我觉得他应该只是看外观吧。我之后也想去那边拍一张照片，感觉起来就真的很炫。好了，我就是也是期待你可以抽签抽到，就是这种奖都抽出去，好不好？我们要做波小彩啦。好 ，OK， 我们赶紧来看下一则新闻吧。由 Riot Games 和 CPL 共同举办特战英豪国际大学邀请赛，将于今年的10月到隔年的1月举办。届时会邀请台湾、香港、新加坡等多地的大学队伍参加赛事。本赛事开放64队报名，各队伍的成员必须为同校学生。台湾资格赛冠军将可获得$300的奖金。有兴趣的同学们可千万不要错过哦。为什么以前我大学不会打电动，也没有这些比赛？哎呀，好多钱哎，$300哎。对，9000块左右啊。$300不止吧，9万吧，将近10万。$300乘以30，不是3000吗？9000吧。9000哦，到底是多少啊？9000吧，等一下，是9000吧？大概就$300没有很多。对，没有啊，9000还是很多哎。你在大学的时候9000块就够贵，是9000哦，哦，真的是9000。对啊，你才9000，我自己多一个零，你还说你高中都会念书啦？我就说我离高中很久了嘛。哎，你知道最近有一个流行在基因检测的那个东西吗？对。然后你知道我检测出来啊，然后他说我的他的就是其他什么资讯处理或脑子他都显示很清楚，但他这个计算满。就是我觉得超准的，然后我就觉得我小时候如果早点计算的话，我以前数学考很烂都可以挂我爸妈，因为这是基因的问题。我是觉得你还是先不要讲的话，也希望你爸妈不要看到这一期啊。把你算的那么好，就会怪我基因。对啊，没有啦，谢谢爸爸妈妈，我爱你，好不好？太晚了，没有啦。不过我觉得这一次真的是很棒啦，因为可以跟不只是台湾的，就是可以跟新加坡，你可以等于是称霸亚洲吗？这种概念。就是应该因为它是台湾、香港跟新加坡3个地方嘛，而且还蛮安全的，就是没有那个反正你就线上打就还好啊。对啊，所以说反正就玩一玩，然后冠军还可以赚一个3000块，不玩吧？9000块，9000块啊！数学他这块美金我没讲完。9000块我觉得对大学生来讲真的很棒哎。对啊，你知道我弟他去打工，然后他上个月赚了1万多块，他很开心跟我讲，他说我可以请你吃饭，我都要哭了。不要这样好吗？你弟这个心情我觉得很能理解。对啊，到时候第一份打工薪水，他说姐姐我要请你吃饭，然后他说因为他打了第一份工赚到的钱，我就很棒哎。那赶快去3000块来，赶快去赚一下哦。今天差不多以上是今天了，然后国今日报我是小彩，我是雅雅，我们明天再见喽，拜拜。最近在网络上看到一些短影片，然后就是做实验，敲2下就平，然后再把瓶盖打掉。这个实验看起来特别有趣，然后我就想试试看，可是我觉得有点害怕。好，来哦。没有啊，没有，失败，他失败。